北京啊，然后今天准备了一个小段子。对，来北京他就应该说京片子，对吧？那我给大家说一段绕口令。绕口令，如果说错了，大家就见谅啊。打南边来了，手里提着五斤塔；打北边来了，仰着腰里边着喇叭。提塔子喇叭，拿塔子打；提喇叭，提塔子，提喇叭。谢谢大家来看我们的北京唱。